重启的问题就大的。公庙前小圆桌，议员张志豪带着说帖，一边泡茶一边跟乡亲开讲。每个人好奇纷纷文宣，4个不同意正对公投而来。咱新北市的安全一定这案一定要无同意，不同意核四重启。核四个，迄袂使做核四当然啦，系啊。有什么不懂的问题，当场就可以直接解答。府院党下军令，正面对决12184大公投案，两方向并进。像是正副总统预计本周6日前进新北、台中大型说明会，主攻能源议题。另外，党中央要求巷战，不限地点，哪里有人哪里去。如果说中间有30分钟，我就出来了。阿姨你好。我们现在要进行说明啊，我们坚决反对核四重启。捷运站人潮多，一个小台子一支麦克风就能要求民众就过来。党中央要求地方民代至少1个人负责一场说明会。也有党内声音认为，公投气势正旺，应该绑反罢免林昶佐，还有中2选区补选3个议题环环相扣，更能凸显在野党为乱而乱。罢免补选我们都会。全力应战，还是有时间的差别啦。现在公投这个议题先好好论述。陆战打了，空战也得动起来。辣台派粉专最新图卡核四真相出炉，让你看一眼就知道诉求。来猪到早教题，图卡简简单单，好懂好转传。民进党动员全力迎战公投，而国民党凯道夜宿是否战力够强？网红4叉猫突袭31号夜间的凯道，偷看一眼帐篷内人数零零星星，像是说完晚安各自解散。蓝绿各自动员，催出4大公投，同意对上不同意，重要是气势能否延续。3立新闻陈君杰、黄大峰、陈嘉文综合报道。